第38题，在25度 C 下，力展将 N2O4 置于一密闭容器中，容器中会有下列反应，一段时间后，系统达平衡状态，反应式是 N2O4 加热生成两个 NO2。在反应达到平衡后，力展对系统进行加热，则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我们看到呢，我们的四氧二氧化氮加热之后会生成二氧化碳，我要加热吸收热，所以呢，正反应是一个吸热反应呢，是对的。那么同时我们知道温度会改变反应速率，会加快反应的进行，因为它一方面能够增加相同时间之内的碰撞次数，同时因为能量变高了，所以在相同的碰撞次数之下，有效碰撞的比例会提高，因此加热可以有效的增加反应的速率。那么我们不管是正反应或者是逆反应，都是可以用碰撞学说来解释，所以加热的时候既会增加正反应速率，也会增加逆反应速率，所以 B 选项跟 C 选项也都是对的。那么我们晓得 朱 选项说加热有利于平衡向哪一个方向移动，这个叫做勒沙特勒原理。勒沙特勒原理告诉我们说，我们改变反应平衡的条件，我们的反应会朝抵消改变的方向进行。这一题呢，我们把我们的加热，让我们的热呢会变得比较多。老师说我们多了就送人家，少了向人家要，所以热变多就送人家，所以反应就会朝右方进行，就正反应呢会增加。你也可以这样想，正反应是一个吸热反应，所以当然比较热的时候会比较有利于吸热的反应的进行。所以第38题问我们说，力展对系统加热，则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我们答案选的是朱，加热有助于平衡向左方移动，错，应该是向右方移动。